他们来了。你给自己取名叫梅梅，这首曲子叫《寒鸦声》，看来你与这乌鸦还真是有异曲同工之妙啊。可不是嘛，眼下就生动地演绎了一出什么叫做冤家路窄。你要干嘛？我知道，不许打架，不许动内力。可是阿飞，人生在世，有些事情是必须自己亲自动手的。可是没有钥匙了。我自有办法。小皇孙，哼，你们俩在这儿窃窃私语说什么呢？中了透骨青还能活到这会儿，你可真是福大命大呀！哟，原来是个多情种，舍不得死。楚中官既然清楚，那就必定知道今日你我之间不能善了了。哟，好大的口气呀！义兄，殿下，殿下，嘿，小皇孙啊，不，殿下。这陈家夺了你萧家的江山，你却给人家的小皇子卖命，简直愚蠢至极。那楚中官呢？你出卖了我父亲，杀了我叔父，卖主求荣。这几年在地下山庄过得可还好？楚中官既然认出我是谁了，那么今日新仇旧恨一并了了吧？好啊。都说这推云掌风华绝代，在我看来就是蠢人的功夫。你的老师误了你，教了你一身妇人之仁。怎么，今日想用这柔弱的功夫和你借来的内力跟我斗？殿下，别冲动。阿飞，该你了。好刀法，有意思。阁下何人？报上名来。无名小卒，不足挂齿。开了。找到了，周姑娘，找到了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快走！子琛，接刀。殿下，回去好好读书，以后别搞乱七八糟的，浪费时间。义兄，快走，拉他走。走不，义兄，义兄，放开我！周姑娘，义兄，走啊！快走啊，小主！
皇孙，你好气魄呀！怎么不带着姑娘一起走啊？他不归我管，而且他也不会走。楚主官，既然你执意不肯走，那便留下吧。好啊，那我就陪殿下再玩玩。殿下，殿下，你就放心吧，有周姑娘在，谢公子不会有事的。刚才那送咱们走的，便是周妃周姑娘。啊，是啊，她刚才挥刀的样子，当真是风华绝代。殿下，咱们还是赶紧走吧。殿下，走吧。少主，快走吧！走吧，少主。内力就是要跟你一命换一命。楚主官，把命留下吧。说是妇人之仁，但果然名不虚传呐。如果没有门第之分，今日咱俩的交手可算是近20年最值得一看的较量。只可惜，你身上还有一层透骨青啊。前些日子，你已经在48寨发过一回功了。这毒性会跟着你毫不收敛的用力，而渐渐越发来势汹汹。接下来，你就是关节凝滞，血脉堵塞，然后就……这得多亏了连胜，要不然今日我还真从小皇孙身上占不了什么便宜。你敢让他动内力，今日我必定不会让你生离。我是大药谷唯一的传人，我是鹰和从。当年我大药谷叛徒连胜，投靠了你们地下，引得你和沈天树血洗我大药谷。今天我终于可以报仇雪恨了。不过也多谢谢你们，要不是你们把他逼得如此狼狈，我也没有这么轻易就得手。鹰和从，你阿飞，仙元。背过去，他树林里的迷雾有毒，
这叫做凝露，是一种蛇毒，把它制成粉末，一遇水汽便可化作无色无味的毒物。刚才你们打斗的时候，楚中官可是吸入了不少。这种毒，内力越高的人发作就越快。楚中官果然名不虚传啊！李公子，你终于来了。逆城夫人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有没有看到丁奎那狗东西？他伤了我们不少人，本来师傅要杀了他的，可惜那老狗狡猾，被他给跑了。幸亏你来了，要不然我们就在树林里绕晕了。行了，此地不宜久留，我们先离开这儿。嗯，走。阿胜，你出来就好了。哥，刚刚那是谁啊？你太厉害了，一个人把丁奎打成那样。要不是我拦住杨黑炭，他又要找人比武了。你以为我真傻呀？哦，我行走江湖这么多年，从来没有听说过这号人物。朱斐呢？他不在里面吗？我以为你已经找到他了。朱斐不在里面，估计是去追地煞了。此地不宜久留，我们先回客舍，让行脚帮的人帮忙找。谢月，你，没事，我没事。这个给你。什么？这是凝露的解药，刚才你肯定也吸入了一些。我知道，江湖中有个不成文的规矩，不论你能力大小，出身如何，只要淬了毒，那就先落了下场。这瓶凝露我做出来3年了，一直没有机会用。今日要不是你们把他逼到穷途末路，就凭我那点微末的本事，他一走进这林间就能发现我。所以，是你们帮我杀了仇人，我欠2位一个人情。怎么只有一个？你怕吃不饱？他不用，他身上有透骨青啊！透骨青乃是天下奇毒之首，他身上有这尊大佛坐镇，百毒不侵啊！别说是吸入了凝露，就是把我的凝露直接装到海碗里给他喝，那也毒不死他。叶公子，大家能不能有这种尊者手透骨青吗？不过，我先前就同你说过，他时日无多，再加上这次又强行用内力疏通阻塞的经脉，算是毒上加伤，谁也压不住。反正我是没办法。你刚才不是说欠我们俩人情吗？拿什么还？还，一定要还，但得是我做得到的事儿。譬如你让我解这透骨青的毒，我就做不到。对了，还有最后一法值得一试。距此2里外有个菩萨庙，你们可以去那儿拜一拜，说不定还有希望。
是大药谷的传人吗？连个江湖庸医都不如，简直是浪得虚名。我是大药谷的传人，可我不会救人。当年师傅讲药理的时候，我总是偷着溜出去玩。后来大药谷3000典籍被连胜与玄雀劫掠复制一去，只留下我这么个不孝弟子。我不是什么药谷传人。你们还有什么事吗？没有，我就先走了。阿飞，一派一人，都有其数，都有其时，这没什么。最终功败垂成，也能比得上也。20年后，还能顶天立地。这话我信了。如今不成就是不成了。你那说好的顶天立地呢？要真是哭鼻子，可就是食言而肥了。闭嘴！好，美人儿，我就喜欢你这副刀死如铁的心肠。你先把我放下来，我想和你说几句话。少说2句。阿飞，很多事情，譬如生老病死，既然已经注定，便是人力所不能及。别说了，不信这个。要你做王妃的话，是骗你的，不当真。别做梦了，谁要做你？因为我也不想做什么皇后，当什么天子。其实我想过，自己会死在何时何地，又该葬在哪里，才能魂归故里。但是这会儿，我不想回什么剑阁，我想跟你去48寨，去个随便什么的地方。生着个山野犬夫，死成个山鬼灵媒。闲了就骑骑你，爱大了就跑，跑个10天半个月，等你气消了再回来。没日受气，也没有怨言，因为你在的地方就是家。就
之后难免在意降低，不然你是神功几载，生灭几刹。自从在黑牢里，你带着一些瓶瓶罐罐回来，跟我说交代重要，失去你就是我心里的天下第一。今晚太美好，在这纷乱里纠缠，牵你哪怕都还没还。阿飞，今日暂别，20年后我仍去找你，要一言为定啊！巍巍江山为你愿把热血洒，管他又是谁的天下。气恨之血飘到哪里才是家？不如让我把你融化。当君微凉无心，却化作前世的铠甲。是爱无招呼与你换取不曾怕，等我替你踏遍天涯。巍巍江山为你愿把热血洒，管他又是谁的天下。气恨之血飘到哪里才是家？不如让我把你融化。当君炎凉无心，却化作前世的铠甲。是爱无话。我刚才在干什么？我在哪儿？小姑娘，你这命是捡来的吗？怎么一点也不知道珍惜呢？你中了蛇毒，自己不知道吗？兜里就装着解药，偏不吃，怎么？想试试自己能活多长时间，是不是？这说话不正经的口吻，怎么那么像谢大哥？谢大哥，谢大哥呢？慢着点，慢点来。哎呀，你们这些个慌里慌张的小施主啊！大师，那个跟我一起的人呢？阿弥陀佛。姑娘，你要往何处去？老衲送你一程。我应该去哪里？要做什么呢？大师，你有酒吗？老衲倒不曾预备。船棚上挂着个水壶，里面煮了些水。姑娘若是不介意，可自取饮用。药的味道。
咱们已经出了零陵城，再往前走就彻底离开了这方地界。你想好自己要去何处了吗？零陵城，我该回客舍找李安、李胜，别让他们担心。可是找到以后呢？继续查海天一色，但他人已经不在了。想不出来也不要紧，你记得自己为何而来便是了。可是他已经没了。不对，不对。我帮帮您吧。你会划船吗？您教我呗。这玩意儿怎么往前走啊？你再好好想想，你是为什么而来的？想通了，就知道该怎么往前走了。难不成我遇到了一个疯和尚？你所说的那人，不过是途中一段起落聚散皆无常的缘分。既然是偶遇，又怎么能说是为他而来呢？刚开始，我是为了长辈交托的义庄跑腿的事儿上路的。不对，老衲别的不知，只知道跑腿不过一段路，跑完就完了，不是开头，也不是结尾。你呀，必然还有别的来意。我没有别的来意，这是我这辈子第一回下山。平日里就是在山里随便练练功，哪有什么开头结尾？在山里练功？那么你练功是为了什么呢？因为喜欢啊。既然是跑完了腿，又没找到人，回去继续练功，岂不理所当然？为何跟我说不知往何处去？你练功是为了什么呢？练功是为了什么？最开始只是为了博大当家一个点头，而后来，这是破雪刀重出江湖后，其任下第一道亡魂。就算只剩我一个人，我也一定会把你安全送回48寨。他一出关呐，便遇到了地煞攻打霍家堡。那女侠凭一己之力，力克了地煞，杀了鹿犬煞，一路直奔衡山，冲出了一条血路。到了衡山，引出了青龙主大魔头，斩杀于衡山脚下。为了先祖的刀吧。双刀一剑库龙手的故事已经过去了，我们这些不孝子孙，拿着先人留下的刀剑，苟且尚且艰难，太窝囊。我总觉得不该是这样。名门之后，是了，家里眼下还不知道怎么样了。如今霍连涛一死，往后丁魁之流不是更加肆无忌惮？我得回去，把这些事跟大当家好好说一说。
还有海天一色。大师，麻烦你送我回一趟零陵城外吧。你去船棚里看看。尘凡景英雄老，梦中山花如飞，如见故人红袖照。有情那一句交代，比性命重要。不有江湖之约，月不临那庙堂高，只有这许足够，爱以为宝。大师，他现在这样还有什么办法吗？老衲只能以银针服以一些药物来吊住他的小命。究竟该如何驱除这透骨青之毒？我们几个老东西好多年前便开始琢磨了，至今也是没什么眉目。老衲听说推云长重现江湖时，便觉着不好，一路找过来，不料还是晚了一步。这老和尚似乎与谢大哥熟识，是特地来找他的吗？敢问前辈您的法号是？可算想起来问了。你不如再好好想想。还忘了什么？老衲只是个云游四方的野和尚，法号同名，想必你也没有听说过。这是谁啊？还真没听说过。那不成器的后生，便是我的弟子。不过，他虽出自我门下，却是个俗家弟子，也不是什么带发修行的。他小的时候自作主张剃过头发，只是我知道他一身尘缘，便没替佛祖收他，没人理他。几年过后他自己觉得怪没意思，又自行还俗了。大师，我终于知道他这啰里吧嗦的习惯是跟谁学的了。谢大哥。他跟我说过，他有一位师叔，将毕生的功力都传授给了他，所以才压制住了透骨青。用极雄厚的内力将透骨青封在他的经脉中。当时是我亲自下的针，那时我便觉得此计不过权宜，不能长久。再者，安之这孩子天生情深。叫他一直冷眼旁观是肯定不能的。安之，他一个师叔给他取的字，没告诉你吗？他告诉我的是谢梅梅。前朝突发兵变，安之尚在襁褓之中，是一个老中官将他抱出险境，遇上了我们。师傅，我为什么不能出家呢？我师父是个大和尚，我就应该是个小和尚啊。遁入空门，是看破红尘。安之，
你知道什么叫红尘吗？我看你啊，就是没出息，想逃避责任。我为什么非得要有出息呢？我又不能决定自己是谁的儿子。我要是能决定，就不当父亲的儿子。那你想当谁的儿子？打鱼的、撑船的、挑担的，都可以。这样我就不必读书，也不必练功。等将来长大了，我可以卖力气为生。当个跑堂的或车夫，跑堂的可以耳听八方，车夫可以走南闯北，岂不比现在快活？阿弥陀佛，师傅，我说的不对吗？你只看到海边那些卖苦力的娃娃们自在，却不知道他们这一辈子快活的时光只有这几年。一旦身子骨开始抽条，便要替家里干活，挑担的要挑一辈子的担，撑船的要撑一辈子的船，日日起早贪黑，糊口尚且困难，遑论听风赏月。身后一家老小都是石头，沉甸甸地压着你，让你病不起，死不起，只好低着头往前奔。这还是太平年间，倘若有个天灾人祸，那便更惨，夭折的比活下来的多。你知道他们心里在想什么？阿弥陀佛。他们在想，我为什么不是公子王孙？那些女娃娃们更苦，幼时祈求父母垂怜，不要将骨肉发卖，挣扎着长大出嫁，要祈求婆家垂怜，生死祸福全部由己，这是生而为人，拖上了牛马的命。你又知道他们心里在想什么？生老病死，此乃生之苦。凡人奔波半辈子，都是为了挣脱娘胎里带来的命。哪是那么容易的？你单知道自己的苦处，却没见过别人的命啊！师父，世上可有不苦的吗？那都是有大造化的人，有父母长辈顶着锋刀双剑，他们才能一生下来就是自由身，是前世修行来的。你我没这个福分。小殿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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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在哪儿呢？小殿下，小殿下，小殿下，你可不能胡闹啊！小殿下，你要是出了家，小家江山可怎么办呢？小殿下，你的父亲还有先皇都在天上看着你呢，小殿下。你快出来啊，小殿下！你出来啊，小殿下！总算是喊累了，闭了嘴了，到最后还不是我赢了？王中官，我给你带点野果子润润嗓。王中官。老奴仅余残存之身，身负主上所托，罪无可赦。倘贵人们垂怜，千万勿要立碑祭扫，再舍老奴的身后之福。只愿烧成一把灰，撒进东海，这样老奴就能一路向北，
飘回故土。黄忠宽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再也不跟你捉迷藏了，你快出来！你别吓唬我，你过来好不好？师傅，快救救他！阿弥陀佛，众生皆苦，愿施主解脱苦海。自那之后，他就仿佛变了个人，学文习武皆是一丝不苟。原本我们以为他走出蓬莱便永无归日，谁知我们很快再见到他，那时他已经身中透骨气。早知如此，不如当初让你师父带着你出家。师叔，你别难过，我现在反而觉得轻松得很。我现在就要用内力把透骨青锁在你体内，可保你无虞。但是你要答应我，以后不能再和人动武。怪不得他总说他自己这条命来得不重不小，可这些哪一样由得了他呢？姑娘，那确实有些事要劳你相助了。不过这一日你经历了大喜大悲，心神不定的，不妨稍歇一会儿。这事儿啊，也不急在这半日。从衡山密道之后，就再也没有他的消息了。听你这么说，殷佩以前并没有这么厉害啊。之前见到他的时候还挺狼狈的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一次见到他，整个人都挺奇怪的。武功一道，有的人是10年磨一剑，苦苦练出来的；有的人是剑走偏锋。但无论成为什么，都必将付出极大的代价。欲攀高峰，必临其险。你们看上去他是一步登天，但其实背后付出的代价，不知道有多少。相对而言，反而是花些心思，好好练功，踏踏实实是最稳妥的。只是什么？只是听你说了这么多，感觉你受了很多的委屈。外面起风了，时候也不早了，早点休息吧。啊，不早了吗？好吧，早点休息。你不休息吗？我想一个人再待会儿。哦，那行，
我先去睡了。嗯。净看那些没有用的东西做什么？怎么是你？和你经常在一起的那个野丫头呢？你来这儿干嘛？在衡山密道里面，你对我不错，所以总想归还你点什么。怕我？我只是觉得你和之前不太一样了。哦，对，那个时候我还是青龙主座下的一条狗，为了报仇，使尽了下三滥的手段。不好意思，让你见笑了。好在都过去了，我现在是四象山的新主人。这是冲霄道长的符阵，怎么会在你手里？以前听那冲霄老道提起来过，他收留过一个人，说这个人聪慧机灵，与阵法一道一点就通。可惜他是48寨李家后人，不能收他为奇门传人。没想到，他天天口口声声嘴边上挂着的得意门生就是你啊！没错，就是我，把符尘还给我！放开他！看来你平日武功也是稀松的很，想必也跟那冲霄老道一样，平日不练武功就知道研究什么阵法，到头来连自己的命都保不住。殷少侠，你先别激动，你把他放了吧。楚楚，你别管我。好啊，你说放开就放开。这东西本来就是冲霄老道让我给的，现在也算是物归原主了，不是我的东西，我也不屑要。阿生，阿生。阿生，你脖子没事吧？
大师，大师，他现在这样，当真没有办法了吗？透骨青之毒，天下至寒。自他中毒之日起，我们几个老东西便开始琢磨了，至今也没什么眉目。但凡是毒，总要有个来由。给他下毒的连胜不见了，我便去找他师傅。若他师傅也死了，我便寻上他师门。我就不信这天下奇毒就是凭空冒出来的。你说的不错，这透骨青确实有来头，而且来头不小。我查过一些道听途说的记载，得知这透骨青本是大药谷药王经中的百毒之首。若要能找到这本药王经，或许能看到其中的解药配方。那药王经在谁手里？我去哪儿找？可惜，这药王经恐怕早就不在世上了。什么？你这是做什么呀？大哥，请问你有没有见过这样一个女孩子啊？大概这么高，背后背着一把刀，长得很漂亮，但是一看就不好惹的样子。没有，没见过。谢谢。你这么找周斐也不是办法呀。你不担心他，我还担心他呢。你又不知道阿飞有多守信，我们约定好时间见面。他要没事肯定会来找我们的。他现在没来，不会出什么事儿了吧？不会，他跟你不同，他武功又好，人又凶。你们不是有句话叫逢凶化吉？他肯定没事的。什么叫我和他不同啊？当时在灭杀大会，别提有多危险了。现在坏人这么多，还这么阴险，阿飞会不会遇到什么坏人啊？不会，你们48寨的人坏得很。你说什么呢？快给我找！哦。此事说来话长，《药王经》的作者名叫吕润，也是一位天纵的英才，一生穷尽毒术医术，写成了这本《药王经》，是大药谷的镇派之宝。只可惜，在那场浩劫中，付之一炬。种瓜得瓜，种豆得豆，世间万物皆有因果。这事儿，怪不得你，是安之的命，也不应该抱用到他头上。这种因果，我不认。哼，你这丫头，刚刚还伤心的找不着北，这么快就缓过来了吗？既然大师出手了，就说明还是有希望的。否则，您不会对我说这一番话。对吗？你心地纯良，难得对贪嗔痴之苦却看得这么透。大师说笑了，只是我贪的东西和他们不一样罢了。这小子总说他命不好，我看未必。大师，您跟我绕这么大一个圈子，现在总该告诉我，您所托之事是什么了吧？我不日便要带他回蓬莱去了。若要救安之，老衲只能先用3味汤吊着他的性命。3味汤？
3味汤共3剂。老衲这些年在中原行走，就是为找些散落各地的驱寒圣物。如今已经配出了第1味，待他回到蓬莱后，就给他喝下，能暂时保住他的心脉不冻结。3个月内，再喝下剩下的2味汤，或许他还有机会醒来。可这药引要用天下炙热的毒药来以毒攻毒，这东西可遇不可求啊！实在不知是否能寻到，只能看缘分了。那他喝了是不是就好了？3味吊命，只是治标不治本。老衲实在是才疏学浅，翻遍药典，也只能想出这权宜之计。3味过后，我明白了，大师，您只需要告诉我，这些驱寒圣物该去哪里找呢？算来，西北极寒之地的火莲不日便要开花，这是10年1次的机缘，连生9地，9朵长成便是最佳摘取时间。若是错过，这又是一个10年。且看你能不能赶上了。火莲我一定拿回来，让他一定等我。丫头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即使踏遍人间，最后依然可能遍寻不到，结果仍是一场虚妄。之前我背着他行走，那时候我真的以为他已经死了，万念俱灰。但是现在我知道了还有解救他的方法，纵然很艰难，但那也是一线希望，不是吗？周小友果然是玲珑剔透。孩子，去看看安之吧。不，等我拿到火莲再来看他。这丫头，哎，你忘了这个？这是多少人舍去身家性命都要去抢的东西，你倒好，把东西扔在路边，居然还能忘了。我一路带着累赘，您先帮我收着吧，等我想起来再回来取。年轻人呐，真是不同寻常。奇怪，他不是刚死吗？怎么就跟冰块似的？谢兄，那个，你活着的时候我没能救你，现在你死了，我拿你的尸体去研究透骨枪，也算是帮你积些德吧。你应该不会怪我吧？你要是不说话，我就当你默认了。阿弥陀佛。
大师，您别误会啊。小友，我的徒儿，还是我自己管教为好。啊？死人您都能管教？他没死啊？韩岩，这这么荒凉，又没什么行人，不如我们今天先回去。要走你自己先走。我怎么可能把你一个人留在这儿？你武功又……武功怎么了？挺好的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你哥交代。我不用你管，也不用你告诉我哥。他倒是自己稳坐客舍等阿斐回来，也不想想阿斐遇上地下那些坏蛋怎么办？你们这群没有良心的家伙，去那边。哦。哎呀，疼死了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哎，手帕给你，手帕。也不知道阿斐怎么样了，他遇到地煞，到底是他倒霉还是地煞倒霉？阿斐武功是比我们好，但那又怎么样？遇到危险，他也没有人照顾。我一定要找到他，不找到他，我就不回去。那里怎么有个人？萤火虫？怎么挂在这儿？哎，赶紧快去抬他！